尝试维修一台我自己珍藏了多年的万用表 DT830D。这个万用表有一次不小心掉在地上，从工具包里边掉在了地上，之后又不小心被我踹了一脚，然后这个外壳呢就碎了，这个位置也碎了。后来我拿回来之后，把它用胶水给它粘上了，粘上之后这个万用表就不好使了。现在看一下，先看一下这个电压档。这个电压档，调到电压档之后，它有的时候这个前面就这样闪。测电压呢也不好使，测一下这个9伏电池，没有反应。其他档位呢，电阻档显示2个小点儿。这个风鸣档呢，直接就什么不显示了。风鸣档这个被我改装过，原来是一个风鸣器，被我改成一个小红灯指示灯。其他档位呢，也是显示的不正确，反正现在就是什么都测不了了，不知道是什么情况。准备把它拆开看一下。打开了。打开之后，看到的就是简洁的电路板和一个9伏电池。把电路板也取出来。这个电路板还有点拿不下来的感觉呢，因为这个表笔之前它存在接触不良的问题，被我直接用2个线焊到了这里，之后用胶固定了一下。OK， 这个万用表这个电路板被我拆开了，拆开看一下它这个表盘，它这个表盘是带2个这个小钢珠的，这个东西非常容易掉，靠这个来卡到这个位置，每个档位都不一样。再看一下它这个屏幕。全部取出来，看一下这个电路板上面有什么元件。背面呢是表盘，这个 LED 小灯是我后接的，原来这块还有一个那个压电的那个风鸣器，没什么元件，一个牛屎芯片、电容、保险，还有几个贴片电容电阻，这还有一个8角的芯片，这个上面写的258A， 258是个什么芯片？如果它和358有关系的话，那它应该是个运放。没看出来哪里有损坏的地方，电路板也没有断线。那这个万用表怎么就不好使了呢？是不是它这个屏幕接触不良呢？我先用酒精把这个位置擦一下，把表盘擦一下，然后再试一下。这个触点擦了一下，感觉应该不是它的问题。刚才我又仔细看了一下，看这个电位器好像有点可疑。这个小电位器上面写的是102，是一个1K 的电位器。我用万用表来测一下。用电阻档来测一下这个电位器这几个引脚。阻值是0。这是什么情况？电位器它不应该转路啊。哦，原来是这个电位器可能之前它是立起来的，现在被压的贴在电路板，导致下边引脚短路了，可能是。把这个电位器处理一下，看一下。我发现呢，这个电位器好像是被压扁了，应该把它翘起来。它这个，好像是贴到了这个电路板上。
它下边呢正好有一个电阻，是不是它被压扁了之后贴到了电阻上？OK， 这样好像起来了。起来之后，再用万用表测一下，再用万用表测一下它的阻值。130欧，这边是0，这边是800多，这也是130哦，是这样用的。那这个万用表我感觉可能修复了，把它装上试一下。OK， 这个表已经装完了，后盖还没有盖。装到这种程度之后，开机看一下，先看一下电压档。诶，好像显示正常了，测一下电压，还是不好使。显示的正常，但是测电压还是不好使。难道说还是没修复吗？我感觉它应该好使的。看一下风鸣档呢，风鸣档也不好使，是不是表笔的问题呢？表笔断了吗？难道？是不是表笔开路了？测一下这个表笔有没有问题。没有开路，这个黑表笔应该是开路。黑表笔果然是开路。那这个我需要怎么处理一下呢？原来是这个黑表笔这个位置断了，可能是刚才我拆的时候不小心弄断的，因为之前这个肯定是没有断的。把这个黑表笔处理一下，表笔接好了，表笔接好了，再上电池看一下。哦哟，问题严重了吗？电池上反了吗？开机，测一下电池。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，请不要走开。哎，好使了，9.1伏。测一下电阻档，电阻档看看能不能归0。OK， 找一个小电阻试一下，这个不知道是多大的电阻。1.2K， 1.2K 没问题。测一下风鸣档，没问题，小灯已经闪了。其他的档位电流档就算了。再测一下交流220，测一下220伏电压。哎，230、240，稍微有点不太稳定，但是也还可以。那这个万用表就修复了。听说这个万用表有全档位防烧功能，要不要开通220，转盘旋转360度？算了，还是别试了，危险性太大。那把这个万用表组装起来，这个万用表就修复了。感谢各位的观看。